早上的聚会，我们先来敬拜赞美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邀请大家一起起立，让我们一起来敬拜神。大家准备好要一起来到全能神面前敬拜他了吗？让我们一起来到他面前欢呼吧。接下来唱这首尊贵全能神。一双眼睛，让我们能够看到美丽的事物，他所造的事物。他赐给我们一对耳朵，让我们能够听见别人对我们的话，让我们能够听见美丽的声音。他赐给我们一张嘴，让我们能够勇敢表达我们的爱。现在一起来唱第二首歌，爱可以再更多一点。世界却没有爱，我可以明白所有事却还是空白，我可以用星星
动物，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，被神打击苦待了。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，为我们的罪孽压伤。因他受了刑罚，我们得平安；因他受了鞭伤，我们得医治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邀请你们把手放在心上，思想主的爱，体会上帝赐给我们的恩典。现在让我们一起开口回应我们的救主，一起来唱这首《深树无心》。树承揽担当，我们的忧患背负我们痛苦。耶稣为我们的过犯受害，为我们的罪孽压伤。因你受的把我们的平安，因你受的鞭伤，我们的医治，完全的医治。感谢耶稣，我的救主。我的平安，我的意义。
聚会哈、啊，当四会的姊妹